每次放学的时候，有一条小路一定要一个人去走，害怕遇到大灰狼，害怕遇到长满胡子的怪叔叔。准备颜色：群星、夜空，下方白色过渡，画几条白颜色的线条，很简单的原彩，下方浅绿色铺满，找明暗，远处太青蓝，用到浅绿色体量，陆地土黄色，加点黑色的石头，上下画一些树干，同样是黑颜色，找明暗浅绿色。小男孩背着书包放学回家去，你学会了吗？我明天继续画。